生日宴会上，女孩乘坐着气球缓缓登场，这样的出场方式惊艳了在场的所有来宾，大家纷纷拍手称赞，唯独母亲开始为她的安全担忧。女孩越飞越高，在空中自拍了起来。男人让妻子放心，因为下面有4条绳子将她固定。可就在这时，天上突然刮起大风，女孩随之越飘越远。她开始有点害怕，因为下面的工作人员已经很难将她控制，场面开始变得混乱。这时，女孩注意到不远处的房顶上正躺着一个男人，她被吓得尖叫了起来，赶紧拨打了救援电话。消防员很快赶到事故现场，此时的女孩已经平安着陆。看到一下来了这么多消防员，可把她激动坏了。他们很快就来到了房顶上，发现男人还活着，他们赶紧帮他检查伤势。男人说自己刚才正在玩滑翔伞，没想到遇到了大风，结果一下失控就摔了下来。消防员让他动一下手指，可他却说完全感觉不到双腿的存在。他们开始预感到了不对，赶紧联系下面的队长询问情况。此时他们已经来到了正下方，眼前的一幕把他们惊住了。男人两侧的膝关节已经完全脱位，与房顶的撞击迫使股骨向下穿过膝盖，因为脚先着地，但大腿仍继续向下。好在没有伤到股动脉，造成大量失血。这种情况只能赶紧将他送去医院接骨。他们拿来电锯将洞口扩大，成功把男人抬了下来。看到男人被救下，大家纷纷鼓掌并演奏起了音乐。这种场面把小帅给激动的不行，他挥手向大家示意，可没想他们正朝着女孩的方向走去。小帅感到非常的尴尬。